如果台湾只是当一个车马炮兵卒，时间一到，架子没有就丢掉了，泡个澡，当个筛子，棋子还是筛子，筛子必须有水，要泡澡，必须要有浴缸，水很重要，量大，浴缸要很大，没有这个小筛子，你今天晚上就没有办法泡澡。把美中台关系比喻成泡澡，哎，等等，题目明明就是在问怎么保障中华民国安全，到底关泡澡什么事？筛子跟洗泡澡这件事情很难理解吧？不过我们这个高雄市哦，市政府哦，倒是要把栓子栓紧一点。不止总统 Trouble 要韩市长先找筛子把高雄市政摔紧再说，连台北市长柯文哲也不懂韩国瑜的幽默。不是，我跟你讲，我平常也是很幽默的人，但是这道理是。这道理啥意思？不是、啊，有时候太天马行空，这个想象力要很好，不然还是听我的讲起来。水龙头就像美国，啪啪啪啪啪啪；浴缸就像中国大陆，很大，可是它没有筛子，它就没办法泡澡。所以，如果台湾人很聪明，把自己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的这个力量。再解释一次，还是没说到底怎么保卫国家安全。倒是韩国瑜在政见会开场三分钟跳针的，不是发大财，是高雄两个字。更要感谢高雄市民，感谢高雄市民朋友给韩国瑜这个机会。所以在这里感谢高雄市民朋友，我绝对不会离开高雄。再一次感谢高雄市民朋友，疯狂感谢高雄，还说选上总统留在高雄上班，被网友狂酸。现在人就不在高雄，到处跑造势，也难怪总统要劝劝韩市长留在高雄，不要塞住市政，先把发条摔紧，才能对市民有交代。三群潘建华、谢孟哲台北报道。